台湾台北，我生活了26年的地方。出国这件事，我一直以来想象就是天国。这个想象似乎提前给了我答案。这个答案就是我想都没有想过的瑞士。等一下就会直接到桃园机场，现在正在等车中，都是第一次到机场，桃园机场线。哇，终于来到机场了，刚才真的是一片混乱。第一次来，然后就遇到一个正在改的嘛，他们改的是全部几乎都是自动化的窗台。粘的有够丑的。好，接下来就是等飞机时间。26年来，从来没有想到会在26岁这天出国。就像标题写的，这是我的第一次出国，而我的第一次出国就到了瑞士。对，这也是一定要的桥段，对吧？第一次坐长程飞机，也不是紧张，就是一种新鲜感。好像在骑沙丁鱼，比想象中还要更小一点。对啊，那等下就米兰再见。动态的，你们可以自在一点 ，OK？You can relax。来。已经来到意大利的阿尔卑斯山脉的山区，我们右手边就是高山湖啊，左手边呢这里就有很多葡萄庄园，也是以前古罗马帝国时期他们来度假的地方。所以呢，这边会有很多瑞士人来这边度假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是瑞士。现在我们来到欧洲了，是意大利。这样出国有没有很简单？看这个我不敢单。现在是它是在瑞士西南边的这个山区，所以我们走的是另外一条山路。那所有的公路都会有边界边防。今天到瑞士，现在准备到萨斯菲，就直接到山上，然后来去找土拨鼠。大家一定不知道土拨鼠怎么叫吧？到萨斯菲，它直接在山脚下面，很壮观的画面。萨斯菲又名阿尔卑斯明珠，是一座环绕着4000公尺高山以及冰河之下的小镇。这里是高山健行的起点，而没有要登山的话，只是乘坐缆车到达山顶。这里要特别说一下，瑞士的经济以观光为主，所以这些列车、缆车通通是为了观光客而生的。想当然尔，票价也不便宜啊。我们今天的目的
的地是前往阿拉林山阿拉林车站上的景观餐厅。真的有点冷，有点凉，是真的有冷哦。哇，那什么，海拔2580新高，确确实实是在那边的有点凉。再上去的话就是积雪的地方，这边视频先看到，这边以上就是都是雪。那等下第二段缆车坐上去以后，我们就要坐列车，就开始爬山。哇！好，到3000了哈，等一下下一站是3500。搭乘完2段的缆车，我们即将乘坐登山列车。然而最神奇的是，此时的我们穿梭在阿尔卑斯山脉之中。大家慢慢走啊，3500啊。好，各位贵宾，我们餐厅就在这边，宾宫在各位的左手边哈。我们到旋转餐厅了，相对性原理。我去国宴了。那我跟你不要晒太阳啊，好啦。人的一生之中能经历几次世界之最呢？而我现在就在世界最高的旋转餐厅吃着我的第一餐。他们的饮食我给的评价是机能性很强啊，因为瑞士户外运动的风气形成了重点在于补充能量的饮食，我个人是蛮喜欢的。阿拉林旋转餐厅是在30年前建成，近年翻修的。它旋转的机制是服务盒不动，带动外围的座位区旋转。而瑞士著名的旋转餐厅，一个在雪朗峰，是以007作为主题。另一个就在我所处的阿拉林山。脚下踏着融化的冰与泥土混合成的泥泞，那种真实感是一种难以言喻的不真实。接着，我们就搭乘着列车以及缆车，沿着原路回到了萨斯菲。回到萨斯菲，刚才从缆车上面下来，小镇后面就有一个这么高的山，而且这么近，太扯了。稍微取景一下，说这是童话故事场景也不为过。这个就是他们在做一些文化推广上很成功的地方，把好的地方表现出来，然后好好推广观光。哦，看到了，转弯了，感觉很好玩。从上面直接这样子滑下来，太酷了吧！真不敢想象，现在就在瑞士，这才第1天而已，不晓得接下来这7天8天还有什么精彩呢？萨斯菲这个小镇里面几乎都是这种电动的接驳车，因为小镇里是不允许汽车进入的。
起初也在想，有些小朋友戴着那个帽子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其实就是犹太人嘛。接着来到了 check in 的时间，我们第一天居住的是4星级饭店 Wellness Hotel Schweizerhof。这边还可以预约马杀鸡。那我在这边稍微带给大家看看今天居住的环境吧。我这次居住到的房间，从阳台看出去呢，虽然称不上有直接的景观，但也是心旷神怡。一旁是简单的沙发区，而预测则是带有我在台湾时也是非常喜欢的浴缸。那看了天窗跟斜屋顶，可以知道我是居住在这一栋建筑的最高楼层。讲到饮食，就想到他们的户外活动。户外活动除了健行、爬山以外，在萨斯菲这里冬季还有滑雪的活动可以进行。这一天的最后，我也用散步的方式重新认识一下我初来乍到的小镇——美丽的阿尔卑斯明珠萨斯菲。现在时间大概是8点多，然后这一边的阳光还是很强烈，虽然说是比较斜射，但阳光多少还是相对的强，所以说在下班时段呢，他们还是拥有非常多的阳光可以使用。时常会有这种椅子摆在路边，刚刚已经看到好几区了，有人就直接坐在路旁边，在里面喝咖啡。应该也是哦，谢，更壮观一点啊，各位。所以我那时候就是搭着这缆车过去，然后又回来，然后往下之后，这边就是他们的那个球场，连灯都打开了，有没有看到？灯都打开，现在变得超级冷，再晚一点应该会更冷，因为现在是太阳才刚下山的天空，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出来，所以再晚一点应该是会变得非常非常冷。他的可爱的狗狗，太可爱了吧！这就是刚刚讲的球场，是牛，我们来看牛。好多牛哦，是真的牛。尝试召唤，啊！应该不会来撞我吧？I come from Taiwan. 然后这里就是
即将入夜的瑞士啊！哇！现在是来到瑞士的第二天，今天会到策马特那边，不晓得会出现怎么样的风景。已经第2盘了。一早就有直升机的声音，太阳刚起来而已。这边又可以看到雪山，马祖山。那就带大家继续走下去吧。但跟团就是废废的感觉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，就是跟着走。我来到策马特火车站了，看见马特洪峰。票保管好，大家务必要。这个票是没有划位的，所以可以看到很多人已经早早在这边等。所以他是先让一边下完车之后，才让一边上车。第一次的列车体验，而且这算是短程的接驳车，之后几天会再搭乘比较长程的列车。这里是缆车站，然后刚刚那边有人在演奏，好像那什么乐器来着？哎干！他演奏诺曼底大空降了吗？哟吼！这实在是太壮观了！从整个峡谷一直延伸过去到马特洪峰山脚，这大概是做梦都没有想过的画面。只狗狗也上来了，可爱。这个是富士山。有没有发现我们已经到了哪里？马特洪峰旁边的一连串的冰河，等下带大家到前面看一下。
现在心跳超级快，然后那边都是被云遮起来的马特洪峰，真的蛮可惜的。这边有土拨鼠啊，这土拨鼠的头都摸到发筋了。然后这边是他们的大教堂。转过弯来又有一个新的画面，超美的。冲过去问说：“这个是可以免费看的吗？”是一只大狗狗，可爱。哇，这个现在几点而已？哇，激动的小狗狗。现在温度30度，真的是蛮热的，感觉有庆典的感觉。可爱，有看到它在大叫吗？那这一次没有找到土拨鼠，比较可惜哦。因为并不是一直都是到户外啦，你看没有带卡，然后来到那么重要的地方，就少了这个。这算是我这次旅行最大的一个遗憾。明明到了策马特，我却没有带信用卡。同时，我们也不是住在策马特，所以我们也看不到日照金山。这点遗憾，也许就是日后我会回来的动力吧。可以看到这边又有在做表演，应该是他们的祭典。看那个东西啊，有多大只的。像这边就是策马特商店街。如果说要找到拍马特洪峰的点的话，那应该是有点困难了。放屁！这家伙行前根本就没有查好资料，距离可以看到马特洪峰的地方，跟我所在地差了那么一点点而已。从策马特那边坐车出来了，那我们又回来这边了。有些明信片，就是晚一点或明天吧。我们从北边下来，那在策马特各位就觉得还凉凉的，可是来到这边就比较热，气候就比较温暖。就是呢，我们的右上方呢，那些阿尔卑斯山脉就把什么冷空气阻隔了，然后到这个谷底下来吹下来的，就是类似像春风一样，比较暖和。所以各位也会看到为什么那坡有这么多的葡萄庄园，就是说城堡在这个我们左前方。
哇，西庸古堡。 那左手边呢，这是以前的鱼市场，菜市啊，鱼啊，菜市场、鱼市场在。这边汽车全速礼让，这边完全没有任何红绿灯，他们还直接让，太扯了吧？哇，你看，看到吗？太屌了！这个就是人民素质的问题啊！其实这才是今天的晚餐呐、就是老样子的面包。是现在午餐的环境，搭配的音乐，外面是洛丽草。先接一条同时数位结节的，然后再是接这一条，到了运动摄影机，再来拍缩时，接下来换我的手机，还在拍，手机也在冲哦，这么暴力的接法没看过吧？哇啦，这边就是他们的交流道，转过来就是我们今天晚上要住的地方啦。相对于前面一些看到的旅馆呢，这个已经比较相对现代化了。你看它的整体的设计就知道了。那这里来帮他拍个一张。它里面主题主打的是这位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他是谁？卓别林。从这边就可以看到他们 hotel 的一个设计，这里就是今晚的住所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晴雨伞。哇，你在搞我吧？为什么会有一种打金的声音呢？这个是一个遮阳的板子，外面就是这样。我还在想到底是什么声音，是羊哎！天哪，好可爱哦！那以上就是我第一次出国的影片啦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。下一集我们将前往少女峰。更直白一点，用德文的话翻译过来就是处女峰。